除了上个视频介绍的几款极力推荐的游戏之外 ，PSR 档库其他剩下的游戏我玩过的做个点评，纯个人色彩的点评。这是新入库的尼尔，我感觉一般。新入库的幽灵狙击手，我也感觉一般。游戏是有偏见性的啊，带有很多的个人色彩。这个开箱小游戏还不错，我老婆和我女儿比较喜欢。这个游戏是像素风，玩不进去。双点医院不错，属于模拟经营建造类，值得一试。如果玩一个小时玩不进去，果断删掉。这是狙击精英第五代，据说很不错，但是我不喜欢这种类型的游戏。真三国无双八，这也是曾经很贵很贵的游戏，可以一试，建议游玩一个小时，如果不喜欢玩不到乐趣删掉。这是模拟大货司机开大货，挺有意思，挺好玩的，可以尝试。这是骑自行车的小游戏，可以一试。孤岛惊魂六，这也算是半新不旧的游戏，想尝试的尽快尝试，我感觉用不了多久它也会出库。古墓丽影三部曲第11暗影、第10崛起还有第9代，可以一试。我个人比较偏向第9代，但是有点老了。牧场物语这两个可以一试，玩半小时不喜欢删掉。这是一个音乐游戏，我闺女特别喜欢，我也比较喜欢，有空就玩一下。虽然是个小游戏，但是很好玩，建议升级一下你家的声音系统，特别是重低音的效果会非常的爽，而且音乐曲风我和孩子都比较喜欢。科纳精神之桥，这个游戏人物角色我比较喜欢，但是玩起来没玩进去，你们先玩半小时到一个小时试一下。幽灵线东京可以尝试一下，它刚出的时候非常的火，但是我也玩不进去，你们可以给它一个小时。芬尼斯的崛起我没玩，但是我家孩子的同学他用 Switch 很喜欢玩，说不错，各位也可以尝试一个小时。龙珠卡卡罗特，这是 PS4 的版本，故事类型的，不是格斗游戏，喜欢龙珠的同学可以尝试。我是半个龙珠迷，我也很想尝试，但是一直还没有时间尝试。曾经装过，看了几遍开头动画，就是没有勇气，没有时间玩下去。我跳过了很多游戏，我都没玩，但是不一定不是好游戏。这叫王牌空战7或者黄牌空战，这也是老游戏了，这是第7代 PS4 版。之前我在 PS2 上就玩过这种类型的游戏，也算是传统游戏，是开飞机的。但是它和微软的那个模拟飞行不一样啊，这个游戏偏战斗，对这方面感兴趣的同学可以尝试，至少给一个小时。我个人不是很喜欢，玩不进去。生化危机7玩不进去。铁拳7，这是格斗游戏，虽然是老游戏，但是还是很不错的。它的新作快出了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玩一下。如果你对格斗游戏一点都不感兴趣，直接跳过。鬼泣5，上面虽然没有中文，但是第一次安装的时候它会提示下载中文包，我尝试玩过4-5遍，但是玩不进去。鬼泣打斗很爽快的，喜欢的是真喜欢。这是龙珠战士格斗游戏，如果你喜欢格斗对打，这个还是很爽快的，画面也不错，可能我过了那个年龄了。这是如龙7，之前还有如龙1-6，我个人比较喜欢，喜欢它里边这种演出风格，但是我没那么多的时间，所以说每次都是下载一下玩一下就删了，有点可惜，但是我真是想好好体验一下，但是没时间也是真的。审判之眼一共有2部都入库了，现在这两款游戏我还没删，也一直想玩一下，就是有点耗费时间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给这两个系列一些机会，至少玩2个小时，因为这个节奏有点慢。这是远哭5孤岛惊魂第5代，抓紧时间玩吧，快出库了。第一人称射击游戏，如龙6、如龙7我就不说了。这是老滚5美式 RPG， 我没玩过，这也是玩的人真喜欢，玩不进去的人那只能跳过了，感兴趣喜欢的可以尝试一下。这还有几个王国之心，我也下载了尝试了玩了一下，也是玩不进去跳过。这是地平线的第一代，看着画面很不错，玩不进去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这是勇者斗恶龙日式 RPG 游戏，很经典，动画也很棒，鸟山明的原画。
我比较喜欢，但是也是玩不进去，需要很多时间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试一下。这也是勇者斗恶龙主题，类似于我的世界那类的建造类的游戏，喜欢这类的小朋友可以试一下。这也是勇者斗恶龙主题的游戏，但是它是一个无双游戏，无双割草游戏，我之前玩过 PC 版，有点无聊。下面是一堆刺客信条，这也算是大作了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试一下，给两个小时，一个小时恐怕不够，我主要是没有时间。假如说只有这一款游戏，我很有可能能玩得进去，但是现在可以选择的太多了，所以只能放弃了。刺客信条奥德赛，这个是起源，在埃及的故事。这是网球，二档会员一共有两个网球，但是我都玩不进去，虽然我在线下很喜欢，喜欢网球的同学可以下载试试。死亡搁浅，小岛秀夫的作品，我没玩进去，建议想玩的同学给一个小时的体验时间。这是真人快打11，属于格斗游戏，各位看看吧，很不错，试试就好，看看就好，不是很推荐。这是雪原魂系列游戏，如果你想玩只狼，想玩老头环，建议先在这个游戏里面磨练一下，给一个小时吧，看看是不是你的菜，想不想打通。它在 PS5 上只有 1080p 的分辨率，好像还是30帧的。这是往日不在，当时也是挺有名的游戏，画面很好，末日题材，现在很多直播在播这款游戏，我没玩进去，建议给1到2个小时试试看。底特律变人，这个游戏我通关了2遍，但是我不极力推荐，因为这款游戏不一定适合大多数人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试一下，我个人是非常非常喜欢的。第二遍通关的时候达到了完美结局，我特别喜欢这种叙事类的交互类的并不是很难的游戏，而且它的故事情节我比较喜欢。这游戏曾经是 PS2 版的《旺达与巨像》，在 PS4 上做过重置，当时 PS2 版我玩过一阵子，挺喜欢的，但是后来因为玩别的就给搁置了。这游戏还不错，可以尝试一下，给半小时到一个小时，看看能不能玩得进去，挑战一下这种大的城堡式的怪物，别有一番风味。这是一个打外星人的游戏，有点像魂斗罗，喜欢玩这类游戏的同学可以试一下。如果你之前喜欢玩恶魔城类的游戏，那这个游戏建议玩，和恶魔城非常像。三国无双7，刚才说过那个三国无双8是不一样的，这个7代虽然有点老，但是它是无双系列相对原汁原味的，那个8代改成了开放世界。这是一个搬家游戏，有一代还有二代都入库了，支持双人游玩，双人配合搬家。这个叫魂之利刃，也是传统的老游戏了，喜欢格斗游戏的同学可以尝试一下，估计很难有续作了。二档库所有游戏截止到目前都介绍完了，其实这里面很多游戏我都没有下载，都没有玩，玩的就是这么几个，剩下的游戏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下载安装尝试，我喜欢的你们不一定喜欢，我没玩的很有可能是好游戏，也极有可能特别适合你，所以说要尽量的尝试。反正我们都有了二档会员，不下白不下，不下过期作废。还是那句话，游戏这个东西是非常个性化的，每个人的喜好偏好都是不一样的，建议大家多尝试。另外，别人说的好的游戏，有名的游戏，有热度的游戏，不一定是好玩的游戏，不一定适合你。有的人认为好玩的游戏，你玩起来也不一定好玩。最后祝大家双节快乐。